spicy deluxe sandwich. Yeah, what's a good name for the order? 三个女生不只会买，又很会吃呢。Chick-fil-A. Chick-fil-A 的招牌酱，你试试看，你试试看。我觉得不怎么样啊，就不好吃啊，就很正常。那你说说，它鸡柳条就是不是干的那一种，不是吗？不干的，我觉得不干的，我觉得就正常啦。嗯，就然后酱是什么味道？我想不出来，微芥末。微芥末，可是没有到那种。哎，我也觉得它是不干的。那它不，它没有很干，但是我觉得它没有到非常好吃。嗯，对。不然我觉得你们，我觉得你们要先吃你们的汉堡，因为汉堡感觉比较厉害。嗯。好。那我先放这儿。哦，先吃一个小小的。那个是 nugget， 小小的，两个。其实我本来以为这个炸鸡是真的炸鸡。结果没想到它不是炸鸡，因为你没有拍到自己的关系。我不要拍我自己，我不录这个。那给跟鸡柳条呢，就是一样的东西，只是它比较小。嗯，对，嗯。所以呢，就是我们当做学习，下次来美国再点好。然后还有薯格的。我点原味，怎么样？薯格的，它没有薯格，薯条，就是想象中的那个味道。我想喝点汉堡，你喝喝看你的奶昔。喝喝看，我喝奶昔配的汉堡，你的汉堡包。温妮，你觉得很辣吗？
哦，你还没有吃，还没吃，还没吃你自己。你没有觉得不辣吗？反应有要需要加强。好了，重新，重新。好 ，OK， Part Two Action。第一口哦，是店员咬的。都说很好吃，
忍不住。那你们，那温迪你给几分？满分十分的话，没有满分，满分是一百八。要去住我们的高级酒店了 ，Go Go！ 这是我们今天住的饭店啦，床还是一样小哎、欸。这边是浴室，哎、欸，它的洗发精是这个牌子耶。晚上十一点半还是肚子饿的孩子，吃草莓干不会胖。大家来看三个月后的俊会长怎样吧。晚安了，大家晚安。